酝酿不出来了，算了。很粗啊，很粗，有人骂我，很粗，很粗。終わるか。出たわ。我打个喷嚏，家人们。嘿，哎，打喷嚏这种可爱。嗯？何これ？哇！ウランちゃん窒息死するよ。待ってそれどころじゃないんだが。なんか私あれできる。ちょっと待って。下が止まんない。やばい。何やばいやばい。なんか時間のやつできる。くしゃみが止まんない。約束は守る。やばい。そういうことか。本当に本当本当よっしゃいこマジで今天最近真的这个打喷嚏打太多了，都很累，打喷嚏很用体力的哦。啊，疲れた。最后一关了。上夜要睡1个月，我操，他睡1个月谁来帮我呀？すいません、对不起。Sorry。ごめんなさい。哎呦，口好き。等一下，出ない出ない出ない出て頼むからくしゃみ出て。天啊，真的打不出来，我好难受，好难受。我每次觉得哇鼻子好痒，我要打喷嚏了，然后这个喷嚏它就是那个呢，就憋在那个鼻子里都不肯出来啊！我要死了，我要死了。
我觉得这个喷嚏他已经两次都3次都不出来了，在下一次出来的时候，他可能会把手手的脑浆一起给打出来。说什么人每次，呀多，怎么妈的！啊！我又要打喷嚏了，这里谁在骂我？我操！啊！嗨呀！哎，打不出来了，我操！啊，等一下。操！啊呦呦！眼泪水都要被打出来了。